咳嗽到喉咙沙哑。Hello， 大家好，我是简。Madam T 呢，今年47岁啊，她咳嗽了6个月都还没有停止咳嗽，同时呢，导致她的喉咙又干又沙哑，影响她去唱歌的练习所以这么多个月来，她都有在吃西药，甚至看中医，中医鼓励她喝燕窝，都没有办法改善她咳嗽、喉咙沙哑的问题。我给 Madam T 的治愈方法呢，是每天吃2包 Snowy 来帮助她的喉咙、声带还有内部的皮肤保水，帮助她快速的康复。其实我们的 Snowy 的效果比吃燕窝来的更快更好她每天吃1包的 ATP 维特来帮助她快速的修复不然她已经是咳了6个月嘛，所以我希望是能够在很短的时间里面帮助她的喉咙康复了然后每天呼吸 HD D365，早晚各1次，因为她有咳嗽，所以我想通她的这一个整个呼吸系统，所以叫她每天呼吸 HD D365，每次就是1滴啦，就是呼吸，那么让我们的呼吸系统能够杀菌，能够通畅。那么第4呢，每天定位放这个 LMB 在她的喉咙外部呢，帮助她修复的更快咯。Madam T 呢，他是觉得很神奇的，他用了我们Naturu的方法，1个月后他的咳嗽他的喉咙沙哑都好了。使用 Naturu 的非药物疗法可以达到排毒、抗发炎、避病的一个效果。Naturu 的4大明星产品包括有黑松，它是帮助排坏的自由基跟排酸毒，达到一个灭炎避病痛的一个功效。加上我们的 LMP 跟 LMB 是属于智能限时针灸，可以达到疏通经络、快速止痛、达长寿康养的一个功效。用上我们的 One-to-One Diet 可以启动自噬系统，帮助身体排老旧的细胞、老旧的毒废物，补充齐全的营养。最后是我们的 LifeSpark 的明星产品，可以帮助我们排血液的垃圾，补神经细胞，保护我们的5脏6腑。